个。树莓是人家这儿的，要一块榴莲的，没装是吧？您这是2块对吧？啊，您要一个榴莲对吧？行，好嘞。这不是的，刚才有一个那什么的，你给我单装，有一个梦龙的。来，这是榴莲。梦龙的单装。稍等啊，姐姐，给您打包。这个是梦龙的单装。对，这2个可以。这2个一起就行。好嘞，上完了吗？好，您这边算这榴莲。一个榴莲，榴莲梦龙芋泥，芭乐应该就这2块了。您这是2块是吧？好嘞，50。天津银行收款。绿色是哈密瓜口味。55元。没有打包袋了是吗？天津银行收款50元。稍等一下，姐姐哈。